我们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咳痰、气短，这也是我们现在有很多人得的病症。你例如感冒的人，相对来说比较多。那么感冒它是归我们的肺区来管了包括我们的大肠区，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，你包括咳嗽、气短、咳痰，这个都是归我们的肺腧、风门来管了。如果是在我们的耳穴上面呢，我们耳穴上面有的单独治疗我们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的一个点，也就是感冒点包括可以调整我们的颈椎垂体。这个垂体除了调整我们的内分泌，实际上我们感冒的时间呢，垂体它可以调节我们的免疫力，提高我们的免疫力。另外一点就是我们出现咳嗽、气短咳痰，这时间呢，我们出现感冒、发烧、咳嗽，出现了有一个平传点，我们呢用这个微针来调整我们的平传点，就可以快速调整我们以上的病症。首先说，我们选择我们的肺大肠，因为不管感冒、发烧、咳嗽都与我们上面的肺第一关的免疫力有关。大肠就是提高我们的免疫力，然后出现排毒排出毒素的问题。那么我们背面呢，选择这个风门肺腧，然后可以给它贴上我们的尾针。那么在耳朵上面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一个感冒点，它的目的就是专治我们的感冒，在这个耳角的三焦窝眼沟前。另外一个，大家看到了没？还有一个传点，这个传点呢，就是我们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哮喘，呼吸失常，这时间呢，选择我们一个传点。另外一个垂体，这时间呢，当你感冒、发烧、咳嗽咳痰气短的时间呢，你可以贴上了之后，它整体提高你的免疫力。然后在我们的这个颈椎点，然后我们贴上一个尾针，这样来治疗我们的这个呼吸道上面的病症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学习一下实操以及位置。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感冒、发热、咳嗽、吐痰、气短的治疗方法。首先说，我们在眼区上面呢，选择我们的肺跟大肠，因为肺跟大肠相表里，肺主我们的毛发如果有的人严重的话，我们还需要选择背部的这个肺腧以及风门。那么在这个耳穴上面，我们首先要选择我们的感冒点。你看耳穴多温柔体贴，直接上面就有感冒点。接着呢，就是你喘气出不来气，平传点，这个就是传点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调治我们的颈椎，治疗我们的咳喘咽喉的病症发热感冒气短的病症。接着就是我们的垂体点。好，下面我们来跟大家实操一下。首先说，我们先来找到我们的这个肺大肠，我们直接十字交叉型了了之后是肾，这边就是肺大肠。好，我们找到眼部的穴位了了之后，我们再找我们耳穴上面的我们的热点，也就是我们的垂体点，这个也是属于热点的重要的一个。接着就是我们的颈椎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颈椎点，这个颈椎跟我们的胸椎刚好是在连着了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传点，传点在我们的耳朵的三焦窝这个地方，这是内侧传点。然后就是我们的感冒点，感冒点呢在我们耳朵的这个上边，这个地方是感冒点，大家看一下。好，然后如果有的人呢，这个感冒、发烧、咳嗽比较严重的话，我们呢直接在我们的这个背部，这是我们的大椎，下面然后有二指外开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外开三指，就是我们的这个肺腧，
风门啊，大家找的时间呢，也可以直接再参照着我们的经络图来找一下肺腧风门。好，下面我们再继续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耳朵上面，大家看见感冒点、平喘点啊，然后就是我们的这个颈椎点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垂体点。好，有的这个感冒发烧咳嗽，吐痰难受、气短，胸闷，的朋友，大家可以来照着这个图，我们直接实操一下。更多资讯，请关注北京泽源堂平台微信公众号。